他也要会去，如果他去的话，住我姨家的话，我想我愿我不愿意回家住，我愿意住外面。行，等我看看我住哪儿，我告诉你。啊，到时候。现在吧，我跟你说，怎么讲呢？这个事儿吧，其实咱们是可以控，我收过的价是4.75。我再远一点的地方，我再找个人说。但是老陈这。